古诗词朗读。秋灯阑珊记张武，海海爸爸制作。五言古风秋灯阑珊记张武，作者唐孟浩然。北山白云里，隐者自怡悦。相望是登高，心随雁飞灭。愁因薄暮起，幸是清秋发。时见归村人，沙行渡头歇。天边树若荠，江畔舟如月。何当载酒来，共醉重阳节。唐贤清雅集，超旷中古老境界，神味与幼成稍异，高妙则一也。杰出主义，通手方着实。快来关注，订阅我吧。